农民忙着抢收巨峰葡萄，打开透袋却好傻眼，原本该是饱满的果实却又干又瘪，像是葡萄干一样。另外一区就有顶。整个淋到雨水之后再套起来的话，整园区都没有用了。干瘪的葡萄不止一串，两分地的果园，13000串的葡萄全都是这样。农民好心疼，更怀疑罪魁祸首是空气污染。还未清理好当中去落南苗风雨，结果土地啊了后又堆积，然后才会造成这个病菌的呢。最近空污严重，农民怀疑有可能是雨水含重金属，接触到尚未套袋的幼果，葡萄才会受枯腐病之害。有农民一次就损失了60万元，三成左右，这样损失大概多少钱？大概哦，一分地可以采收多少？两分地差不多50-60万了。彰化的巨峰葡萄虽然冬果的栽培面积没有夏果多，不过冬天的葡萄香气够，果肉 Q 弹，人吸引不少民众抢购。目前价钱没有涨价，维持在每斤100元左右。农业改良场已经派人前往了解，要确认是否因为空污酸雨引起的农损。但是农民满心期待，打开透袋却看见这样的葡萄，实在好无奈。记者林俊伟、陈孟辉彰化采访报道。